Hello， 大家好，我是爱丽丝。上一集呢，跟大家行完二龙喉公园，再上到来呢步行径之后，今集呢继续带大家呢上去东望洋灯塔。我们行这一条斜路水池斜坡上去，可以呢通去上一集提及过的千一米的健康径。今次呢就不会行上去了，就会由东望洋斜坡呢行上去东望洋炮台。东望洋炮台呢就位于澳门半岛最高峰的东望洋山最高的地方，可以呢睇晒成个澳门半岛。建筑的占地呢大概是800平方米，咁炮台平面呢就是不规则多边形。长身呢就大概6米高，是由花岗石呢建筑而成。在炮台上面呢就起了一座灯塔和小教堂，是中国海岸第一座现代灯塔。建筑是一个圆柱形的结构，它的底部直径是7米，向上收到5米，而总高度是15米，里面分了3层，有一个回旋梯连接垂直空间，塔顶就设置了巨型的射灯。在以前的旧屋企，晚晚都会被这个射灯射到屋里面。在教堂旁边的小教堂就是圣母雪地殿。主堂是呈长方形，咁佢嘅长是16米，阔是4.7米，两边嘅长身咧较为厚大，而且咧有扶壁，是以承托筒拱结构嘅屋顶。但系屋顶嘅外形咧就是波屋顶，以红瓦铺设，而屋脊咧高7米几，尖口咧就高4.8米。主祭坛咧右边有一个祭衣房，咁唱诗台咧就喺门口嘅上层，非常之狭窄。教堂的立体面设计比较简单，两边的壁柱就加了三角形山花，而入口的大门亦都以相同的手法去设计。教堂里面的拱顶和墙身都画了一些色彩的绘画，而绘画的技巧融合了中西的艺术，彰显了教堂的价值。刚刚所讲的所有资料，除了外观，室内都是看不到的，因为每年呢都有指定的开放日期。咁东望洋炮台呢是修筑在1622年。在1637年呢就扩大了地方啦，第二年完工。有哨房、火药库、楼塔等等。之后呢炮台都一直被列为军事禁区。咁冇经过批准呢，外人是不可以入去的。只有每年的8月5号圣母诞和农历9月初九重阳节呢才开放给公众入去。到了1976年，葡国军队撤出了澳门，炮台才被开辟为旅游点，至到现在仍然完整地保持原貌。而圣母雪地殿圣堂大概在1622年的时候起，是侍奉雪地圣母。到了1996年，政府对圣堂进行了内部保护和复修工程，发现了壁画的遗迹。壁画上面的圣经故事和人物是运用了中国绘画的技术和方法，整个画面是中西文化和艺术的大融汇。这一种的特色是澳门这么多教堂之中是独一无二的，在92年就获评为澳门八景之一，并且在2005年作为澳门历史城区的部分被列入为世界文化遗产名录里面。入到来可以看到台风的信号标，主要是向港口的航海人士告诉他们热带气旋对澳门构成的威胁程度和烈风吹袭的方向。讲了这么多东望洋灯塔的资料，大家可能都会觉得很闷了。关于这里的历史还有很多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知道的话，都可以上网搜寻一下。上到来这里了，带大家一起参观和看看风景。大家记得这里的开放时间是早上9点至下午的6点，下午的5点半就不给入了。
我哋睇完风景咧，就沿路离开啦。咁会一直沿住条路咧，去到东望洋酒店嘅斜路口。咁今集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多谢大家呢陪我欣赏黄昏嘅靓景，记得订阅、留言、赞好同埋分享，揿埋钟仔，有新片出呢就唔会错过，我哋下条片再见。